哎，帅哥美女，大家好吗？我叫阿峰。你看到我画面会这么暗，是因为其实是已经是早上了。现在是早上5:35。这么早起身，你一定知道我会做梦了。当然是吃早餐了。为什么会这样早去吃早餐呢？是因为有东西要做。现在我在西瑞啊，这样早啊，西瑞那里有开，你们应该知道在哪里吧？OK 啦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去吃早餐吧。啊，看看啦，就是这里了。左边这里都是华人开，右边这里是马来人开。马来人没这样早开了，这里。猜一下我会吃哪一间先？啊，猜到有奖啊，猜不到没有奖啊。哎，店长，啊要老鼠粉炒面。啊。打的啊，打的。对啊，查一下配啊什么？啊？要去哪里？有啊，开拍下耶。大家猜到了没有？如果还没有猜到的话，不要紧。最重要，我介绍到好吃的东西给你。啊，就是这里了。我们每次叫都是南桃哦，南桃就是这里哦。来了啦，我的老鼠粉跟面，还有一碗清汤。咱们看一下特别大的面和老鼠粉一起。相信很多人已经在这里试过了，也吃过了。它的清汤呢是比较特别的，比较浓一点的。看到老鼠粉吗？有特别大条的，我喜欢了。很暖 Q， 这是我从小时候吃到现在的，吃不腻了。那现在试下它的面。爽口，但是以前会比较好吃啊，因为他们用猪肉油，现在呢没有用猪肉油，华人跟马来人混合在一起，所以他们不会用猪油。老鼠粉啊，面跟面一起啊，也是另外一种口感来了，也是非常好吃。刚记得吧，早就这样多人，是因为有些人。会出海做工，出来打包啊，打了包带上去，带去出海了。以前的时候都是卖1.8一碗了，现在卖2块，没有办法，东西一直起价。以前这个安迪是跟他先生一起捞面了，捞了这10多年了。但是安哥现在已经不在了，他那时候捞的真的很好吃，很好吃。我觉得特别就是老鼠粉可以跟面一起吃，吃了老鼠粉也可以跟面一起吃，还是吃了面然后吃老鼠粉，两种口味啊。现在已经是确认已经是哈拉的了，他以前是用叉烧，现在是用鸡肉片。如果爸爸妈妈问我吃什么，我讲难丢，他们就每次来这边打包给我了。你问我为什么这样喜欢吃这里啊？我也不懂啊，已经从小吃到大了。好了，吃饱了，走了。吃饱了，听下海浪声。真的是一种享受来了，你们可以试下了。
然后看我这影片的话，请记得按赞、分享，还有订阅啊。你们的分享是我的动力，你们订阅是给我的很大的支持。好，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